怎么又带这身发钗啊？他总能保佑我，化险为夷。去吧，我等你的好消息。傅云熙，怎么？我希望此行能博得一个好结果。娘娘，傅夫人到了。你们全都退下。娘娘有令，内外宫人无诏，不得入内。妾身庄寒燕拜见贵妃娘娘。庄寒燕，你可知这盒里装的是何物？我已禀退宫人，你可直言。妾身愚钝，还请娘娘指教。民间耄耋老人，自是命不久矣者，皆会提前为自己备下寿材。这3尺白绫，自上元宴会回宫后，我便提前为自己备下了。娘娘千岁之身，必然福寿齐天，不必轻言凡人生死。你是第2次救我性命了，怎么样？心里一定很得意吧？是不是觉得我该谢你、赏你、嘉奖你？妾身不敢。娘娘虽身处宫闱，但我们都有身为女子的难处。哼，我有何难处？你倒说来听听。妾身给娘娘讲个故事吧。前朝有位陈贵妃，她在宫中风头无两，招惹了不少怨恨，却一直未能有子嗣。而皇帝年迈体衰，他若不尽快为自己寻求安身立命之法，只怕最后不会有好下场。既然结局已注定，何不再放手搏上一搏？或许还能得一条生路。但他小瞧了那满朝文武对他的忌惮和猜疑，他们怕子幼母壮，怕外戚干政，怕他居心叵测，效仿吕后祸乱朝纲，甚至不惜死谏，威逼圣上将他赐死。却不知他也只是想要一条生路罢了。然后呢？这是一场豪赌，他的赌注便是皇帝对他的一丝眷恋。但群臣力荐之下，皇帝龙颜不悦，竟也与他疏远了许多。陈贵妃不但小瞧了满朝文武，也高看了他自己。放肆！若娘娘不喜欢听这故事，妾身闭嘴便是。你到底想说什么？此前，朝臣印发女训妄议娘娘，可命家夫全权彻查此事。此事是姚大人暗中所为，如今他已偃旗息鼓，圣上也已不再追究，还查他做什么？哪怕做做样子追查一番，也好过如此轻易放过。否则，娘娘就不怕日后他人效仿，
再起波澜。待此案了结，您只需稳住东宫，自然高枕无忧。庄寒燕，你如此费尽心机为我筹谋，你想要什么？妾身想求娘娘一道懿旨。什么懿旨？家父庄世阳如今身负重修四海大典之责，因此受重兵贴身护卫。妾身求娘娘下旨，命他10日之期完工，再撤下庄府官兵。为何？娘娘不必过问内情。后宫不得干政，此事即便要办，也得我去求圣上。你凭何认为我会冒险帮你？娘娘是想过河拆桥？这是你一厢情愿，如何是我过河拆桥？娘娘如今是我唯一的希望。你若袖手旁观，我便……你便如何？莫怪妾身无礼。即便你救了他，你敢肯定他会帮你吗？只要让我进宫，此事就一定能成。我必须尽快获得苗贵妃召见，入宫见她一面。怎么又带这只发钗啊？她总能保佑我化险为夷。我希望此行能博得一个好结果。傅大人，请留步。快去通传，苗贵妃她。苗贵妃她如何？皇宫大内戒备森严，凭你一个小女子，你敢行刺本宫？妾身如今别无他法，只能选择铤而走险。你到底想要什么？妾身尽心尽力，为娘娘破了这必死之局，就是为了进宫面见娘娘。若您念及旧情，施以援手，便是皆大欢喜。若你不肯相助，那请您现在便喊人。宫人闯入，目睹此景，恳请娘娘赐妾身这一出好戏。你意在庄世阳，他罪有应得。阮喜文的近郊10里一战，身中数刀。我还以为他终于逃脱这牢笼，终于可以过自己想要的生活。没想到，终究是没有赢家。当年那场马球赛，根本没有人告诉我是为圣上选妃。我费尽心机赢了比赛，就只是为了让他高看我一眼。上元宴会，我找了御医为他治腿。你以为我真的只是想看他跪在我面前吗？你可曾想过，是我和他一同在京城长大，是我和他恩恩怨怨纠缠数10载，
他的烹茶技艺，我苦心研究。他闺阁注写的诗词，我如今还倒背如流。我一直都想活成他的样子。这个世界上最了解他的人是我。所以，你愿意帮我？是你没保护好他。你手里这只发钗，不该指向我。无论如何，此次无人伤亡。此事能成，也替你解了围。10日之后，你便可卸任，不必再负责保护庄世阳的安危。若这次能将他置之死地，你的义子身份从此再也无人知晓。你忘了，除了庄世阳之外，还有一人知晓此秘密。你想将我也杀了？我只希望
你不要逼我。冷静应对，勿失理智。这句话我同样送给你。你应该知道，怎么做才对你最有利。现下我得苗贵妃助力，在铲除庄世阳一事上，是你最得力的盟友。你若是聪明，不应杀我，应该助我。你还想让我做什么？京中不轨之人，私夜女训四处分发一事，苗贵妃已经答应我，此事将由你来负责探查。此事是姚大人所为，有何可探查？若你接下此案，京中机要之地皆可畅通无阻，包括督察院。你想趁此机会搜查宇文大人留下的那只檀木盒子？不错，我想知道他究竟留下了何种证据，是否能为我所用，是否能借此除掉庄世阳。若我拒绝呢？大人，严大人唤您去大理寺一趟，圣上有旨。傅少卿，圣旨已到，你没得选。我和你说过，争权夺势之人，最终都落不得什么好下场。今日你倚仗权势成事，他日必受权势所困，你好自为之。之前女训一事沸沸扬扬，贵妃娘娘备受重伤，更是有损圣上天家威严。今日宫中颁下旨意，命你彻查此案，揪出幕后操纵舆论之人。下官遵命。圣上另有密令，只需搞出些动静，不必缉拿真凶。下官明白。只是若想探查此案，还需出入京中各处衙门府邸，行突袭搜查一事，只怕阻碍重重啊。宫中早已思虑周全，此乃圣上亲自领派，可保你行至各处畅通无阻。下官一定不负圣上所托。大人，咱们直接去姚大人府上。先去督察院。女训一事与督察院也有干系。你不必多问，听我的便是。是。苗贵妃她以为她是谁，也配传信于本王？还叫我放傅云溪跟庄寒燕一马？殿下息怒。叫媒人过来。殿下，京城高门适龄的女子，媒人早就全走动过一遍了。什么意思？殿下息怒，奴才该死。我偌大个齐王府，连个王妃都看不中，还叫人骗到家里来了。我堂堂齐王，如今成了老光棍儿，京城的人要如何看我笑话？你们去抢，也要给我抢一个王妃回来！是。此处再着几笔。好，此处甚好。老爷，打听清楚了，为何齐王带府兵前往傅家？因为齐王妃，姚大人家那位独女，是，听说是庄寒燕从中作梗，骗齐王写下了和离书，这才惹怒了齐王殿下。他为何要管这些事？老爷，今日一早还发生了一件怪事。何事？
宫中的内侍奉苗贵妃之命去了副府传旨，请庄寒燕入宫觐见。现在外面都说三小姐通天的能耐，成了贵妃娘娘的座上宾。姚大人，苗贵妃，老爷，宫里派人来传旨了。传圣上口谕，庄世阳受命担任总编，重铸《四海大典》和《昆鱼山海全图》，却迟迟不见进展，有玩忽职守之嫌。今命翰林院上下官员全力协助庄世阳，10日之内必须完工，否则治欺君之罪。微臣知罪，谢圣上宽宥。寒燕，你与云溪近来可好啊？不劳父亲挂心。我今日来就是想提醒姨娘一句，庄家并非久留之地。你和雨山姐姐还是趁早离开京城，以免日后城门失火，殃及池鱼。寒燕，你我终究还有父女之情，为父。10日之后，如同此斩。寒燕，寒燕，莫走！毕竟你我父女一场，难道你真要赶尽杀绝吗？寒燕，寒燕，你有通天彻地之能，你别走！为父认输了，你放过我，你先打我一顿，我无半句怨言。你母亲离开我，我也是痛心疾首啊！你们这是要干什么？张大人，您如今身负重任，近10日之内应当专心修复大典，不得再出庄府半步。软信我！父亲此前不是说过，有贼人欲对您图谋不轨，或许要害您性命。如今大典既成，那贼人定要再行不轨之举。这些官兵都是奉命来保护您的，自然不会在如此紧要关头再出任何差错。贵府前后门口皆有重兵把守，围墙之外更有5部1人为首。近10日之内，我们一定会好好保护庄大人。寒燕，作茧自缚，咎由自取。老爷，现下如何是好啊？我虽出不去，却可请人登门。你派人帮我送一封信。送往何处？齐王府。小姨，你总算回家了，阿芝一直在等你呢。阿芝，已经好多天过去了，小姨还没想好吗？阿芝，如果我告诉你，我曾经做过一件事，可能会伤害你，你还愿意让我做你的母亲吗？伤害是什么意思？就是可能会让你伤心。但小姨明明嫁给了爹爹，却不愿做阿芝的母亲，这才是阿芝
最伤心的事情。如果寒烟小姨不想，那就算了。阿芝不想惹你生气，阿芝只是觉得我们两个都是没有母亲的孩子。我们想母亲的时候，我可以抱一抱你，你也可以抱一抱我。我此前从未想过，我们都是没有母亲的孩子。阿芝，那你从今日开始便改口吧。真的吗？当然。母亲，母亲，谢谢寒夜小姨，阿芝终于有母亲了。母亲，你陪我玩捉迷藏好不好？我就藏在这间屋子里，你要是能找到我的话，阿芝还有一个礼物要送给你呢。什么礼物呀？不能告诉你。那你去藏吧。少夫人，老夫人叫您去前厅一趟。云溪在大理寺的公职得罪人，这些年我们傅家门第一向冷清不说，还时常在背后遭人指点。谁能想到有今天？这王家请吃酒席，谢家请赏丹青，就连我跟你二姨都跟着沾光了。这都是韩燕你有能耐，不过是借着苗贵妃的威望狐假虎威罢了。哎，韩燕，你看这些请帖之中不乏高门大户，既然他们有意结交，我们也不要服了面子才好。这样对云溪未来仕途也会有敬意。母亲放心，韩嫣自知轻重，正好这2天有空，那便去会一会他们。听闻贵妃娘娘还请了您，给宫中几位小公主做归属女婿。娘娘命我给小公主们讲了一些散落在历朝历史中女子英杰的故事解闷儿罢了。那您都讲了什么故事？上次讲了话本小说《九义人》，为李伯简所著，后又经皇天改成了话本，讲的是一位名叫孟婉的女子，为闺中密友令如兰报仇雪恨，将恶人吴莲绳之以法的故事。快记下！灵儿，你也快记。那夫人下次进宫还要为小公主们讲些什么故事？下次讲话本小说《金枝》，讲的是一位名叫陈雀儿的奴籍丫鬟，一步步成长为诰命夫人的故事。快记下，别记错了啊！我看还是别记了，不如我们开个小私塾，把夫人请来。哎，不错不错，这9义人、金枝都是皇家公主们才能听的话本故事，不知傅夫人肯否让我们也都沾沾光？若几位姐姐不嫌弃，韩燕自然不敢推辞。傅夫人真是我们京中女子的楷模。哎，人家生母当年乃京城第1贵女，自然也能得衣钵传承。来，状元郎何文慎啊！恭喜何公子！哎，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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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谢多谢多谢！恭喜何公子！多谢多谢！
夫人，可公子果真考中了。好在此前婚约一事没影响他成为科考。夫人脸色不好，虽得权势威望，但这一路上也结怨甚多，只怕未来要论因果。公道自在人心，咱们问心无愧便好。可惜并非所有人都只依公道行事。庄世阳，你真是养了一个好女儿啊！她戏耍本王，拐骗王妃，你不来王府赔礼道歉，却传信要本王亲自登门。王爷恕罪，大典未成，生命难违，下官着实出不了门。至于小女，确实下官教导无方。你要本王前来，究竟有何要事相商？下官想求王爷救救韩嫣。庄世阳，你也戏耍本王！下官不敢。韩嫣惹下大祸，做父亲的无路可走，只能求王爷出手施救。他惹下什么大祸了？小女昏了头了，竟然拜伏于苗贵妃门下，自寻死路，要与那艘大船共沉沦呢。苗贵妃已得东宫太子，只会青云直上，何来沉沦一说？这登高必跌重的道理，殿下必然是知道的。这大风大浪过后，势必暗潮汹涌。苗贵妃看似全身而退，实则此刻最为脆弱。她与圣上的恩情已经消磨殆尽，朝中那些元老岂能放弃这个机会？一旦再有风吹草动，哪怕一点波澜，这艘大船势必翻倒淹没，牵连无辜啊！此言有理。任由下官怎么劝说，小女就是不听，只能来求救于王爷了。庄世阳，怪不得你为官多年，还只是个小小的编修啊！你糊涂啊你！庄寒燕欺我诓我，若不是苗贵妃相助，我早一剑把她给杀了。你还将此事暴露给我，还叫我救他？你以为我会帮你？下官曾听闻，殿下对小女曾起过求娶之意，这莫不是出于爱慕啊？我爱慕她，她却骗我，这才更可恨。王爷高抬贵手，我独自夭逝，只生2女，2女羽山待字归注，3女韩燕嫁入高门，如今只能仰仗富家姑爷了。你还有一个女儿？哦，爱骑马那个，模样倒是不错。王爷是何意思？庄寒燕从中作梗，拐骗我爱妻姚氏，致使本王沦为孤家寡人，京中笑柄。庄世阳，你难道不欠本王一个女人？下官惭愧，下官有罪。庄寒燕我要杀，苗贵妃我也要除掉。那你庄大人若想寻求一个庇护，我齐王府不比他傅云熙牢靠？庄大人，你好好想想吧。老爷，老爷，这边坐。妾身刚刚都听到了，老爷为何如此愁苦？这是天大的喜事儿啊！夫人有所不知，这齐王生性桀骜，恶名在外，这几年娶了3、4任老婆，死的死，逃的逃。这京中但凡有女儿的人家，都逼着他走啊！就算是我们将羽山嫁入王府，恐怕羽山他
他也不会答应啊。只要老爷肯点头，雨山那儿我去劝说。你出去！雨山，母亲还能害你不成？此人性情暴虐，满城皆知。你是要把我推向火坑吗？这夫妻间日子过得怎样，全看这女子是否善驭夫之术。以柔克刚的道理，你还不明白？况且，你现在年龄也不小了，可以选择的余地并不多。这些时日，母亲为了你的婚事已经多方打探。京城世家那个个都是眼高于顶，若你只能嫁入高门中，做不受宠爱的偏房，终究这一生还是要做小伏低，难道你也愿意啊？而且你想过没有，那庄寒燕如今已是大理寺少卿之妻，上有苗贵妃另眼相待，左右逢源于官宦权贵之间，那是京城响当当的贵女。但是齐王府并非寻常高门，若你能得齐王欢心，保不准过几年高名加身，那庄寒燕见了你也是要下跪的。你再想一想，从你出生开始，你虽是庶女，却享尽了嫡女的待遇，那都是因为你父亲疼你、爱你、怜惜你啊。现如今我为主母，你是正经的嫡女了，我们现在享受的这一切，得到的这一切，皆拜你父亲所赐。可那庄寒燕现在威风凛凛的，她明摆着就是要找你父亲的麻烦。这些时日，你父亲愁的头发都白了很多，你难道也不体谅他？父亲他……雨山，自你懂事起，我时常的教导你，父亲便是咱们庄家的天，父亲越喜爱你，你便得到的越多。若你此时能挺身而出，不仅自己的前途一片坦荡，还有母家为你撑腰，你想想看，那是怎样的光景啊！母亲以为你筹谋的太多了，你也为自己好好的打算打算吧。父亲，雨山，你来了。这春寒未消，你为何不多加一件衣裳就出来了？啊？父亲，你也同母亲一般，希望我嫁与齐王吗？父亲怎会甘愿？这齐王他品性如何，无需多言。更何况你与他并无半点情谊，若将你嫁入王府，岂不是毁了你一辈子的幸福？寒燕她并未长在我身边，我与她父女之间情结怨深，而于此有意亡故，只留你一个在为父身畔，我怎舍得？我哪怕拼着老命活出前程，我也不愿意逼你嫁入王府，让你抱憾终身。为何父亲以前从未跟我说过这些？此事若不跟你说，恐怕以后再无机会了。父亲，
我愿意嫁给齐王。纵使女儿对他没有半分情意，纵使会牺牲掉我一生的幸福，但女儿不能因为一己私情，让父亲身陷囹圄。使不得。女儿心意已决，父亲就向齐王传话吧。你走吧，你自由了，你可以去任何你想去的地方。但是我再也不能陪你了。我让你走啊，你听不见吗？春马笨马，你走啊！你再也没有家了，这里再也不是你的家了。啊！小姐，这些都是你珍藏多年的爱物，尤其是这枚当弩。这还是我七夕那年一直送给我的。林有。他曾记他从前满身疤痕，他忘了他是谁，扮作贵人。夜幕沉沉，庭院深，迷雾阵阵。他已走入这战场，不容分身。几分爱，几分恨，不必追问。谁是假，谁是真，还需辨认。畏惧之中求温存，难免被笑天真。狼烟燃起号角吹，谁能脱困？他愿化作利刃，至今不退。